少，我终于找到你了。不行，这么邋遢可不行。有女人，在哪儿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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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一瞎子看都看不见，你找什么找？什么在哪儿啊？带有淡淡的栀子味儿，是个情窦初开的小仙。样貌9分，身材8分，这品味9分。该说，Justin B， 不对，出动吧，情场焚炉，焚化。老大，你去哪儿啊？不是我说，你刚刚在撒码什么呢？你能看见什么东西？你告诉我来，看见了吗？我过来，借我根头发。你能不能回去洗洗你的头？又脏又臭又油，几天没洗了啊？又油又臭。怎么这么帅是吗？都是特意为你打扮。确实太特意了。你在这儿干嘛呀？我才找你啊！找我？找我干嘛？因为你是罪有应得，因为你是我的命中注定。我觉得跟你认识了有100年了，那么久，我对你的爱就像东海海水那么深，思念就像金箍那么紧。虽然只见了第1面，但是一切都感觉像电闪雷鸣般。说了这么久，你叫什么呀？在下就是齐天大圣孙悟空。哦，那你知道我是谁吗？你是仙子。你有没有觉得我很眼熟啊？我刚刚才意识到，自己已经深深地坠入了爱。我的大脑仿佛受到了巨大的冲击，让我对以前都特别的模糊。爱上你，让我感觉到了一个全新的生命。你愿意跟我一起开始这段全新的生命？好，那以前的都不作数，我们重新开始。你好，我是孙悟空。你好，我是紫霞。在哪儿？现在在哪儿？在前面，在前面，前面。老大成功了！老大，你厉害呀，老大！哇，好漂亮！喜欢吗？喜欢的话，我天天带你来这里。
虽美，但也最无情。落花难以复生，覆水难以再收。有我呢，只要你喜欢，俺老孙能让花日日开，能让水永不断流。哇塞，好大一条鱼！我们有下酒菜了。你要吃它？鱼不就是用来吃的吗？你去哪儿啊？回来了。我这正好有些山珍海味，我们饮酒作乐呀。你们老大我，什么人，什么妖，什么鬼没搞过，是不是？是。就唯独差一个仙呐。只要把这个成就点搞到手，啊，亏待不了你。看我怎么搞！瞪大你们的双眼，看好了，除了你这个瞎子，让你看你也看不见。等着啊！怎么样？萤火虫也太老套了吧！我齐天大圣孙悟空的萤火虫能跟那些小鼠辈比吗？让你见识什么叫萤火虫啊！啊，就这样啊？看好了。喜欢吗？喜欢，哎，好漂亮！哇！说好了请吃饭，菜呢？酒呢？啊？对，我一时尽兴，忘了上菜，正好我也饿，上菜。喝酒可以，不过呢，你得回答我一个问题。如果你回答不上来的话呢，你要自罚3杯。不行，为什么？我有可能回答不上来吗？4杯。好，第一个问题，孙悟空可以72变，你变一个给我看。咱们今天不是在这喝酒，没法变。你没喝啊？哎，好，第二个问题，把你的金箍棒拿上给我玩玩。你脑子里想什么呢？金箍棒是你这种弱小女子抬得动的东西，拿出来放你手上砸死你。你喝？缓一会儿行吗？不行。行。那什么东西啊？哇！我吓死我了！啊，辣死我了！好吧，第3个问题，把金箍棒拿出来给我看看总可以了吧？一个毛。对不起，我这里面今天耳屎跟毛交错起来，把它堵在里面了。这有根毛的，你要吗？你喝酒。好，第4个问题，说说你是怎么大闹天宫的？大闹天宫，你喝了，我立马跟你讲。
这是对呀，这就是对，不对也对。突然又觉得那不对呀，那就不对，对也不对。如果这宝物是想要啊，偏又不要，不要又要。如果这装备不想要啊，偏又要，要是不要。天上一只猴，地上一头牛，是否那能？怎么样？再喝一碗。哎，大圣，现在就剩我们两个，要不要去大闹一番呀？真希望每天早上醒来的时候，你都可以这样摸着。我操！你谁呀你？谁让你摸我脸的？老大是我瞎子呀！你不认识我吗？我看你是瞎的不够彻底，要不要我把你眼睛挖出来当核桃玩啊？再给你把手吊起来吊个3天3夜。如果老大你愿意的话，我可以。别再跟我说话了，听见没有？子祥呢？大嫂子去山顶了。山顶。别再跟人，也别再跟我说话了，听见没有？